修行须知。君子三位。作者：福安谷观音阁。君子有三位：畏天命，畏大人，畏圣人言。修行仍然要保持敬畏之心，要低调，要谦卑。我有时候太高调了，也要表示忏悔。畏天命，天命就是老天爷的。老天为了教化人，在某个时刻就会降福，奖励人们行善积德，某个时刻就会降灾，警告人们要忏悔自己恶业，不要再造。这就是老天爷的意思。我们要对天命、天相有所畏惧，有些好的天相是老天爷给人信心，不好的天相人类应该忏悔。就像以前发生旱灾一样，当地县令就会带头去城隍那里忏悔。第二个是畏大人。大人就是比你大的人，父母比你大，老师比你大，每个行业都有每个行业的人都比你大，领导上级比你大，就是要敬畏他们，不要不把领导当一回事，这个是不吉祥的。天上的星星朝北斗，北斗星统领万星，这也就是天上星星都有一个主朝的对象，人间也是如此。第三个，畏圣人之言。圣人，儒释道的圣贤，佛、神仙的语都有加持力，不要去轻易的否定他们，觉得自己了不得，一定要敬畏圣贤的教化。其中儒家的教化、道家的教化、佛家的教化，包括父母的教化、师长的教化，乃至比我们辈分大的人的教化，包括丈夫教化，我们都要敬畏。不要觉得我懂得多，对方都是老古董。http://blog.sina.com.cn/s/blog/7443431001020.html